来讲，拢会拄着咱的东北季风，所以咱拄着风向方面拢是东北风较大部分。后来咱个三代表，后来准备放假时间啦。后来咱这段时间来接近哦。后来有个10秒。5、4、3、2、1，放假！各位嘉宾，咱111年，咱11月7日，咱大家准备南海所举办的咱的东亚队海上竞赛，咱正关第一关准时时间到，放假吼。来吼，咱赶快吼，咱追踪着咱交车飞行的状况，后来嘉宾来了解。赶快吼南海所医疗的就讲。伫咱的船的左旋才来开始来拍鼓吼，开始来拍鼓开始来找着咱正确方向吼。因为咱正画面所举边吼是咱的东边，来分做吼，现场看起来吼，分做两大群吼。开始吼会当讲吼，大家看起来精神都拢袂歹吼，我来夹一群吼，精神拢袂歹，人方向豆豆咧来修正吼，豆豆咧修正。照车吼，即目前看到拢飞介悬吼，拢飞介悬，拢伫咱的船内倒手边方面这来拍鼓，一直在清悬吼，一直关度一直在增加，开始来找着咱正确的方向吼。因为咱的照车来讲，拢是经过咱过那边的海上的飞行的经验吼，一放出咱方向拢无伫船边来拍鼓，就是一放出来就往咱的船内船后豆豆在修正吼，因为风势来讲东北风要来规范吼，算拄风佮兼侧风所以咧，这个风势来讲个风势比较特急，对咱的照车算有一点仔困难度，这困难度。要毋过方向来讲拢真健康吼，拢真健康，拢伫咱的船后这个豆豆来拍鼓豆豆来做出路。希望咧咱照车半途方面吼。当找到咱好的气流好的方向来做规范吼。希望讲咱半途因为咱目前镜头所看这部分的所在算较低层较低层的分程有较高。要毋过伊路途在规范的当中咧若讲拄着分程较开的时阵找到咱正确方向甚至咱的二头光路来出现所以咱照车要来规范这是无啥物问题。甚至咱们所画面有大家特别来用手机方面定着咱的迄个雨水方面无半途来讲，若无拄着啥物大雨，未拄着啥物大雨，或者是解渴的现象。来这画面看到同款拢伫咱的船的后壁面或者佢咧拍鼓，真大部分只拢伫遮真大部分只拢伫遮。船边拢无完全无半只照车咧来盘旋咧来拍鼓，拢只用伫正镜头的画面遮伫遮来，目前分做4、5批4、5群来讲有的飞足悬有的伫海面上顶悬，同款咧走朝咱正确方向。咱同款用摄影镜头来追踪着咱照车的飞行状况特别来了解这群真拍伫咱海上上这来做着好的气流咱照车是拢飞气流的方面这来做飞行。虽然咱这几关风势同款拢对咱的照车来讲拄着咱照车要来规范一方面风势拢有较吃力，有较困难度。所以咱现场节目要第一点钟时间，咱尽量追踪着咱照车的飞行的状况，后来甲朋友来了解。咱这画面我看到进船这群这群搁搭伫海面上要毋过方向拢是正确拢伫咱的船后啦当边看起机会跟渐渐讲起来渐渐讲起来，我来这群好机会着我来。同款这群这来拍鼓，大家嘛是拢往咱的台湾方向这来拍鼓，这来做出路。来，当边其拖一根机会跟有渐渐来出现啦来出现啦。所以咱照车要来找到咱正确方向，应该无问题啦无问题。希望会当帮助到咱照车来讲咧规范找到咱正确方向。即目前现场则看起来迄个照数方面渐渐少也，渐渐无看到
咱日头光来出现吼，会当讲吼，真好吼。啊，照直来讲，哦，找到咱正确的方向啊吼，会当讲附近，咱附近村边吼已经吼咱无看到咱鸟只，都叫袂到的，哦，看袂到吼，来，哦，有遐一群来，尽管哦，咱用做镜头，咱目前看到一点点啊，乌伫遐，咁咱尽量用镜头叫近吼。因为咱东边啊吼，部分所在咱日头光哦，已经嘛是渐渐咧来射出光芒啊吼，所以咱照只对来规范哦，半岛方面拄到的地面，会找到咱正确的气流，再来做规范，